大家好，这里是 Peter 汉语，我是郭老师，关注我不迷路。啊，又到了快乐的读者时间，那么我们今天分享的文章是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自信罐儿。哦，这样的罐儿也有吗？我有存钱罐儿。好，我们来听一下这篇文章。自信罐儿，有个叫西格的女人，自从接连生了3个孩子之后，就整天烦躁不安。4岁的孩子整日玩闹，19个月大的孩子整夜哭叫，还有一个婴儿需要不断的喂奶。那一段日子，西格的精神就要崩溃了。长期的睡眠不足，使他无法以正常的心态看待周围的世界，也无法正常的看待自己。他甚至怀疑自己天生就低能，连几个孩子都照看不了，以后还能做什么呢？这时候，他的一个叫海伦的朋友从另外一个城市托人给他带来一份礼物，他打开一看，是一个装饰得很漂亮的陶瓷容器，上面还贴着一个标签，上面写着"西格的自信罐需要使用"。罐子里面装着几十个用浅蓝色纸条卷成的小纸卷，每个小纸卷上都写着海伦送给西格的一句话。西格迫不及待地一个个打开，只见上面分别写着："上帝微笑着送给我一件宝贵的礼物，它的名字叫西格。我珍惜你的友谊，我欣赏你的执着。我希望住在离你的厨房100英尺远的地方。你很好客。"你有宽广的胸怀，你是我愿意一起在一家百货公司转上一整天的那个人。你做什么事都那么仔细，那么任劳任怨，我真的相信你能做好任何你想做的事情。我给你提2点建议，第一。当你完成一件自己想干的事情，或者得到别人的称赞和肯定的时候，就写一张小纸条放在这个罐里。第二，当你遇到困难和挫折，或者有点心灰意冷的时候，就从这个小罐里拿出几张纸条来看看。读到这里。西格的眼圈湿了，因为他深深地感觉到，他正被别人爱着，被别人关心着。困难只是暂时的，自己也是很棒的。从那以后，西格把这个自信罐摆在最醒目的地方，只要遇到压力和困难，就情不自禁地伸手去摸。15年以后，西格当了一所幼儿园的园长，很多家长都愿意把孩子送到他这家幼儿园，因为他的自信激发了孩子们的自信。从这所幼儿园走出去的孩子，每个人都有一个自信罐儿。自信来源于自知，任何人来到这个世界上，都拥有别人所不能拥有的东西。一个人生活的过程，也就是寻找和探索的过程。只要自己的人生密码和事业密码对上号，就像一把钥匙打开了一把锁，接着徐徐开启的，便是成功的大门。你不擅长数学，
却擅长语文，不擅长语文，却擅长音乐，不擅长音乐，却擅长绘画，不擅长绘画，却擅长体育，不擅长体育，却擅长公益，不擅长公益，却擅长经营，不擅长经营，却擅长驾驶，不擅长驾驶，却擅长种养，不擅长种养，却擅长捕猎，不擅长捕猎，却擅长。总有一种事业，总有一样东西，会让你大放异彩，出类拔萃。只是有很多人在寻找的途中，因为困难，因为压力，因为气馁，便轻言放弃。他们缺少的正是这样一个自信挂。好，文章分享完了，那么我们是不是该把自己的存钱罐也变成自信罐呢？好，我们现在呢来分析一下文章的主要结构啊。好，首先呢我们要知道文章的主人公是西格啊。好，一开始啊先介绍了西格，就是现在的状况啊，现在的状况他呢属于就是处于一种精神崩溃的边缘啊，对自己是非常没有自信的。好，在这个时候他的朋友海伦送给了他一个自信罐，而因为这个自信罐使这个西格发生了改变发生了改变。好，那么我们的西格从此比较依赖这个自信罐吧因为这个自信罐他呢生活彻底的发生了改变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说15年以后，西格成为一所幼儿园的园长，而这个幼儿园里走出来的孩子，每个孩子呢都有一个自信罐然后通过这件事情，接下来呢就开始分析这个每个人分析就是说由西格然后呢扩展到每个人，那么就是说我们要自信，自信是什么？他说源于自知，就是说知道自己擅长什么知道自己擅长什么了这样的时候呢我们就有可能开启成功的大门。好，然后最后一段就是说是什么呢有的人呢不成功很有可能是因为什么因为就是困难压力或者是气馁所以就是放弃了如果他们也有一个西格这样的心罐，那么他很有可能都会成功的。好，那么这个文章的结构分析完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文章的题目。这篇文章呢它是以整个文章中的物作为题目的，什么？自信罐那么如果以人物的话呢，那么我们可以是什么？也是简单的，就是主人公是西格，那么我们就可以说西格的故事然后呢在后边，当西格的这个故事讲完以后呢，后边是什么？他又跟我们说了很多的人生道理，那么我们就可以在后边的这个人生道理当中呢，我们可以从自己的这个怎么说理解的角度出发，去选择一些这样的有道理的句子。比如说呢有什么自信源于自知这个也可以。还有后边呢是什么不要什么轻言放弃这样的都可以。所以这些哲理性呢，只要从你个人的角度去选择这个道理哲理性的题目，这个也是可以的。但是呢一定要跟什么
一定要跟这个前面西格的那个故事什么吻合啊，不能太跑偏了啊。如果你是说什么要这个，什么，我要什么出类拔萃，那这样的时候，这个就有点太偏了啊。好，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读者分享啊，到这就结束了啊，谢谢大家，辛苦了，再见。